是灵态吗？啊，都长得差不多呗，都差不多呗。这鳄鱼要被压爆了，我感觉。这打不过这武器。 别怕呀，你怕啥呀？阿碧有什么好怕的？我在冥想时会杀人。 他先往外推，他刚扫了一个兵就好了。嗯，嘿嘿嘿嘿嘿，我来帮你打断他。我深深的明白，决定总会带来后果。三叔，肯样？ 这版本抓虾就完了，是的，差不多。正在收集情报。一吃兵炮城没补到，真的假的？回想起来。 帅帅帅帅帅！可见到他，就是可征服。EA还是有点东西。他妈的你！哎呦，好烦！我这刚好有。 有一下没 A 到，A 到的话，我这个就出来了。录了这一份欠揍的样子。欠揍。我在想乌鸦打上是不是也要带个 CD？ 这样的话就。 加焦灼是18，18加 CD 血38，还行。连护宝，护宝还没睡呢。不过带法强压人会厉害一点。 这么痛，好恶心！一下蹲了好久，开始牺牲我一个人。这鳄鱼打不过了。
哇，他已经塔上，他有点着急了，他应该等我拉出来先。他等我拉出来就好了。应该等我拉出来就行。三个都死，主八，我要白银了，你是要缓冲下去白银了吗？这么难受，怎么办呢，叔吧？ 怎么办呢？我生在贵族之家，战士。我大可以把他们都杀了，但这比我向他们证明实力残余太多。 六级露露，我以为他五级，那真疼。这 ADC 的伤害是真的疼，那缺点被人打了不？操！一 A 也死，哎，一 A 怎么死的？他有点着急了，他刚等我出来就好了，等我出来他就不用死那么快了。 哇操！这 AD 是打得好痛啊，真超模哎！这发现每个 AD， 哎，这精力系符文是不是有 BUG 啊？有没有可能这个致命节奏会叠征服者呢？啊？有没有算过这个东西？有没有可能这个致命节奏他会暴，他会暗中叠征服者的伤害额这边，他没有计算进去，感觉有点可能。他们总希望我的手段能够公平一些，可我玩的都不是。提到点上去。 跟他抢位置，跟他有什么用呢？诺克萨斯人知道自己是谁，知道自己在干什么。
操了，他那个大招给他拉过来。哎呦，我这个拽，一也很难配合，他拉了那个位置不太对，我很难跟他配合，这确实是真的。 这你有什么办法？你不能怪我，主要是我拉的时候他刚好读大招，就很难受了。权衡之后的冒险不是冒险。半个侠全死，这露露的盾好快。 终于知道为什么没买黑暗收割，你在控有什么意义？在控！哇操！这维克托的操作，也许我有用过吗？没有。 可能刚好，这鳄鱼太垃圾了。这给你位置，你是好好打呀！这他妈给你位置没屌用。狂风。我觉得这比收服恶魔容易多了。 加油加油！杀完杀完 ，A 都 A 死了！哎，怎么那么笨呢？哇，这鳄鱼我血啊，上来等下后面处理不了这武器单带，他们好针对我们下路，就看这个滋，嘿嘿嘿，怎么说？这鳄鱼已经结束了。 后面一辈子打不过这武器，滋，嘿嘿嘿嘿嘿嘿。不要考验我的耐心。哎，那么菜又喜欢要位置，搞什么呢？我们教化了这野兽。 这声音在阴影中低，但很少发疯了。 可以，我操 ！Look at the damage， 怎么说？主包的乌鸦怎么说？能不能上王者？目瞪口呆吧！ 有人说黑暗会与他们对视，我位置被抢了，没办法。啊！这妖姬死了。
24考研，考研还打游戏啊，真是考研就好好考研，烂了吧？还情人节主角，肯样的爹是吧？我操！我注视这一切。提醒主播啊，这又有血管，血管无处不在。提醒主播啊！他们越是想杀掉我，我越证明我的道路是正确的。这 AD 是不是上把 AD？ 我不知道。加我还玩的可以吧？我还推，命不要了。有人在反推我。生气了，吵架了，我感觉对面在吵架。主爆可真是玩哪条线哪条线就爆了。你过来干什么啊？你过来干嘛？这都行。他的抢位置玩得太差劲。妖姬挂机，我没挂。但对面好像吵架了，他们这抓下这破产了。鳄鱼爽，鳄鱼。哎，这鳄鱼这还得我来上你才有体验，不太行，这真的是。这瞎子要气死了，他前面节奏还可以，对面玩的比较好就是瞎子，对面 AD 其实玩的也可以那种。我操，这冰心呢 ？Q 过来，打不动他呀，有个卵用。再多一个又何妨？是吧？妈真惨！好，鞋子上的遗迹，染了所有血迹。哇！他怎么知道我要往那个地方 Q？ 一定是我鸡蛋吃的太少了。一定是我鸡蛋吃的太少了。会带来后果。火龙果，九层戒指。乌鸦买个戒指还是比较颇具性价比，很好用。地熊粉。硝烟散尽，就是全家的盛宴。
这都行啊！哎呦，死掉了，可惜，是乌鸦。活在其中。哎，我的脖子这里有点拉伤，死掉了。哈哈哈！哦呦，这。 这么难受，拿下兄弟们，大家点个关注。